现在每次视频的开头都是打 Hello 早安，今天是隔离到第五天，现在是早上时间8:01。刚才呢，因为有人敲门，所以我有反射条件的行动。打开门一看，原来是我的早餐放在门口了。然后发现小姐姐刚刚经过我的门前，我就迷迷糊糊的下意识当中跟她说了一句谢谢，她微笑转头跟我说不客气，我就进来了。人的下意识当中去对我们的任何人礼貌，真的会得来不一样的东西。所以我觉得礼貌这种东西，不管在什么场合，真的很实用。多说一句谢谢，一定会有好处的。尤其像我这种快递很多的人，他会很愿意帮我送。所以记得，不管你在什么样的情况下，多说一句谢谢，那是没错的。这是我浪费的早餐，可是我还想再睡我。等一下再吃吧。你有没有听过一个屁话叫“万般皆下品，唯有读书高”？早安，现在应该算。你有要起床，但是腰酸和洗脸，不然完全不能吃东西。噔噔噔噔，这是我们家昨天樱桃跟草莓哦。然后我们因为没有冰箱的关系，必须要这样敞开放着，不然闷着会坏掉。今天可能把它吃完，今天还有我的苹果味道哦。好痛！就是啊，昨天我新买的指甲刀倒了，然后想说指甲有点长，想要磨一下，不知道看不看得到，看这边。这一条完全是血，因为太用力了，然后给它磨破了，还被他们笑。我们家千国说，你就不能轻一点吗？我也想轻一点啊，我没想到新的指甲刀这么利，累得我一点招架之力都没有。等一下呢，来给大家讲一个我今天早上被打扰的故事，非常的不感情，就是有杀人的想法，搞得我现在不是很爽。我发现啊，因为我已经每天都穿睡衣的状态，之前的睡衣你们是知道的，还蛮有名的。但是啊，我换了这个睡裙之后啊，老公，换了这个睡裙之后啊，什么衣服啊、裤子啊都没有在，外就是出门的外套、外衣都没有在穿的。发现其实，如果你没有要待很久，就纯粹可能就是出差啊，应该会现在会出来隔离的多半都是因为有工作吧，会待稍微有一段小时间，不然也不会特别为这个事情跑出来啊。因为到现在这种情况下，然后入境中国都是要隔离的。中国从去年的3月14日开始，只要入境中国就必须要隔离，所以这应该也是防疫的一个很关键的问题吧。能防疫的好到现在为止哦，将近他们已经像这个酒店隔离的话，大约已经做了10个月了，所以他们在这个 SOP 上面做的是很 OK 的，所以我还是觉得隔离是有必要性的，一个是为了所有人民的健康，还有是为自己家人的健康。我可不希望我真的回到家我带有病毒，我妈跟我们一起被送去隔离，那是多么痛苦的事情，回家不应该是高兴的事情吗？为什么在开头的时候跟大家说万般皆下品，唯有读书高，是因为我今天被打扰了，非常的不高兴。就在早上我拿完早餐之后呢，我本来想放了早餐然后再回去睡我的，可是为什么后来我去刷牙洗脸开始敷膜呢？那是因为我被电话吵了，心里不是太痛快，最后也不知道该睡还是不该睡。事情是这样的，就是后来我的房间的客服电话响了，也不叫客服电话，就是房间电话响了。事情是这样的，我在拿完早餐之后没有多久，然后再录一个我们今天的隔离视频的 vlog 的时候呢，突然我的电话响了，我心里就有10000句脏话飙过，
就代表说我前面录的 vlog 要重新录过。想说七早八早的，难道是我的快递到了？不可能啊，因为送快递是固定的时间。那不然是什么情况？我就迷迷茫茫的去接了电话，我说喂，然后对方是一个类似猥琐的男生吧？哎，怎么没有牙膏？有啊，有牙膏。那都没有牙刷。有牙刷，但是我心里就是，他没有 TF 什么东西？这隔壁的那个跟我一起隔离的，他没有牙刷吗？不可能啊，今天都第五天了，还我牙刷？你等会说吧。后来我就说有牙刷的呀，他说，那你为什么有牙刷啊？我说，我自己带了呀。他说，哈？我就反问他，你是不是要打电话给酒店前台啊？这个应该问酒店前台，不应该是问我吗？他说，哈？然后我就点点点点点，他就说，哦，原来我打错了，爷爷没想到打到一个美女啊！如果他像在我面前的话，我真的想跟他两巴掌，吵死了！八点多呢，好莫名其妙的感觉哦，好讨厌被人家打扰。而且像我这种起床气的人，如果不是重要的事情你给我打电话的话，我一心里很不爽，很不爽，很不爽。对，我现在就是很不爽，我是觉得我是一个很怕麻烦别人的人。如果这个事情我能自己做，除非我实在不会，我可能请教别人，或是请别人协助我教我如何做。是因为有的时候我发现，哪怕我是花钱请人家做，他可能做的不一定是我想要的样子。可是术业有专攻，我还是比较讨厌麻烦别人，而且我也很讨厌打扰别人。大家在直播当中可能看到我，就觉得我很吵啊，我声音很大啊。可是我在现实生活当中是一个声音很小的人，凡是见过我的人，就是我们家这么多家人。都知道我其实在见面的时候我声音很小，并没有像直播上声音那么大，因为直播它是一个状态，但见面的话我们就是应该有正常的状态。如果我连在生活中接触的话也用直播的状态，应该会很痛苦吧。总之我觉得它打扰到我了，我非常的不舒服。我相信如果你在一天的早上的开始被打扰，你的情绪上多半都会记得我今天被吵醒了，我今天遇到这样的事情了，我今天遇到这样的事情了，我很不爽，很难受，可能不会逢人就说吧，但是会记在心里面。我觉得不打扰人是最高级的情商了。就是如果像我打电话我真的打错了，我第一句就会发现，咦，我打错了，哦，对不起，那我就给千火说，啊，他吵我睡觉，好烦。千火就说，哎呦，你被撩了。还有就是说，他说在台湾的酒店是不可能这样随便说房间的号码就可以打到别人的房间的。我说在大陆有一些酒店是可以的，有些酒店也是不行的。他说因为这样的话是关于隐私的问题。我后来想想也对哈，酒店不应该有这样的状况。所以呢，我就跟他说，如果我再接到这样的电话呢，我就告诉酒店的前台，希望他们不要打扰了我。毕竟不能说隔离的生活非常的枯燥啊，但是隔离的生活就是哪也不能去。我原来的工作性质的关系的话，我在家里其实也很少出门，但是那是一个我可以出门，但是我很少出门的状态，也不代表我没有出门，因为我会下楼丢垃圾啊，我会去超市买东西啊，我会去便利商店啊，去旁边的很近的蛋糕店或是奶茶店买喝的，那至少是我可以出去的。哪里像现在，我想要吃什么喝什么，还要打开我的手机，打开京东看一下，哦，中午11点卖前下单，可能下午会送达，然后下午6点前下单呢，明天会送达，然后还要算一下时间，还要算分量，包括我讲这个，我的苹果今天会送到，到现在还没有来，说不定到中午的时候可以给大家看呢。那所以呢，我要讲这个故事的重点就是。还是不要去打扰到任何人，不管你在什么样的场合，非但必要，我们还是不要麻烦别人。说真的，不是不可以麻烦别人，但是你请人家帮助的话，你也可以帮助别人啊。我会觉得说，像我们现在隔离的这样子，我又不能出去，然后再遇到这样的电话，真的很困扰跟很烦躁。因为一，我也不可能换房间。我看了一些新闻跟一些大家写的隔离日记哦，就其实要换房间是一定要特别特别的
就是可能房间的设施是真的不行，比如说冷气不行啦，暖气不行啦，然后马桶漏水啊，或者房间什么的，如果不是这个房间特别有问题，是不可以换房间的，因为每一个房间它都是有消毒过，而且没有任何人碰过，只要你离开，它就要全部重新消毒跟整理过。而且像我们这些酒店，它不是每天都有整理的嘛，那所以就需要你自己保持它相应的干净。唉，所以啦，反正言而总之，总而言之。不要去打扰到任何人，不管是在现在我的这个状况，还是在其他时光的状况，可能是因为个性的关系，还有星座的关系，我会觉得大家都有自己想要做的事情，我们在应该打扰互相对方的时候来打扰，而不是在等别人在忙碌的时候打扰。哎，咱们这故事可以开始敷面膜啦。现在是台北时间中午的12:02哦，又来到了我们午餐的时间。刚才小姐姐给我量一下体温是36.7度，天哪，我怎么突然体温这么高？我们来看看今天中午到底有什么好吃的。哎呀，鱼头豆腐汤又是我不喜欢喝的啊！哎呀，为什么人都喜欢喝鱼头豆腐汤什么的？还好我有留下早餐的鸡蛋啊，早餐的馒头，早餐的油条。你们现在知道为什么我要留下这么多乱七八糟的东西不吃了吧？因为怕没东西可以配。一样是米饭，我们顿顿吃不饱的米饭。好了，今天就来，我们就不纠结谈我们的食物了。来看看今天有什么好吃的。当当，今天为什么这样饭？西红柿炒蛋，然后这个是菠菜高丽菜炒肉，有这个呢，哎呦，好啦，今天这一份又是我喜欢吃的。哎呦，开饭吧。当然啊，每次在开饭前我都要拍下照片，因为给大家看到底我吃了什么好吃的。可能你会发现，为什么我每次吃饭的时候都会留下一小口，因为年年有余。这是一个小习惯，而且不需要吃的那么干净，就是大部分要吃掉就好了。还是一样的，棒棒棒棒。等一下，我们要来吃草莓跟樱桃。放到门口就好了。就没有吃过水果了，终于昨天来了水果了。我的苹果今天应该会到，晚餐的时候应该就能看见了。然后这是我的草莓，其实我昨天已经尝过了，跟大湖的草莓比真的差很多，我好怀念大湖的草莓。樱桃是不错，还是甜的。哎，来吃一下水果吧。好啦，现在是晚上时间18:01，
一分哦，我们的晚餐又送来了。今天不太一样的是呢，因为小花直接在大门口等着他给我送晚餐。我今天的体温是36.3度，怎么越来越低啊？我看了一下新闻哦，就是在台湾的部分的防疫旅馆的餐食是什么？一个豆浆，一个肉包。突然觉得我像觉得好幸福哦。今天这个汤应该是小肠汤，哎，台湾其实吃一个这个叫好像叫下水吧，我不太记得。然后这又是一份米饭的部分，我们要看重中之重了。我们的菜今天是什么呢？我期待的苹果今天还没有到，是我记错了时间吗？那明天应该会到了，嗯。所以要珍惜能吃水果的时光。一天一个苹果，医生远离我。还好我还有樱桃跟草莓可以垫垫。现在来看看晚餐的菜是什么了。当当，哇靠！哦，不好意思，不能飙脏话。这个都是我喜欢吃的耶。虽然这个鱼不是我喜欢吃，它只是好看的而已。但这个笋，我超喜欢吃笋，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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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这个是小白菜，这个应该是肉排什么的，哇，好丰盛哦，太棒了！我今天真的很想呐喊，这菜都是我喜欢吃的，包括这个汤，我妈妈以前喜欢煮那个，我爸喜欢吃小肠汤，然后就胡椒的小肠汤，超级好喝的。今天是过年吗？哎，对，也快过年了，今天是农历16啊，也是千果的生日，祝千果生日快乐！今年不能帮你过了。虽然我只有之前帮我过了一下生日，好可惜，只能等到下年了。不知道这个饭店煮的那个小肠汤味道是我喜欢的吗？就是小肠汤，小肠帘子，好凉啊！汤不错。我觉得我今天终于可以吃顿饱饭的感觉了，好像每天都吃不饱一样。虽然分量都还不错，可是每天还是有吃不饱。我刚才在门口拿了饼干，上面咳咳咳咳咳，因为真的很饿，时间到了。然后那个防疫的小姐姐呢，今天又换了一个，她看到我蹲在门口，我跟她说我很饿，她就说那我先把饭给你吧。我觉得我有点搞笑。超喜欢吃笋的，消化一下，等一下准备一下晚上的工作时间，然后再吃下水果。我们要来送我们的餐盒去大门口啦。